小六子，你活活的把我气死！告诉你，这钱你出也得出，不出也得出。小六子，我发现你四六不懂，就算你有点病呗，也不能让你姐那钱让你姐出啊！我告诉你，这钱他必须得给我出，我是给他陪护去，我上医院我感染上的，要么能这样吗？你姐咋没有呢？你就不注意，你这儿走那儿走的，说搁哪儿感染上的你？哎呦我的妈呀！我发现我咋费力不讨好呢？那我没去医院的时候咋没这样呢？我不就从医院回来我就这样式的了吗？人吃五谷杂粮，哪有不生病的？药也给你买了，针也给你打了，那就够说了呗，还能朝你姐多要钱？那多给我点能咋的呀？这家这几天把我折腾的，我多难受啊！你这么干，到哪能说得出啊？你姐那病还没好利索呢，你咋净气她呢？哎呦我的妈，可别赖我啊！我可没气他，我就说多给我拿点儿，然后我买点好吃的补补，这也不过分呢。你这小感冒几天就好了，你也不是七老八十了，还吃点好的补补。这孩子让我说你啥好呢？我啥都不对，就你们对，行了吧？小六子，你活活的把我气死！那姐和妹你帮我，我帮你，你这么干你还不赶那两旁事应你？两忙事谁去给你陪护去呀？惯的你。哎呦我的妈，这咳嗽就不好了，肺子都要给我咳出来了。这还咋回事？这咳嗽咋就不好啊？给你把这鸡蛋吃了。哎呦我的妈，搁啥整的呀？咋这样式的呢？你不老咳嗽吗？都说那9煎鸡蛋好使，照料照料。能当事吗？这玩意儿管它当不当事儿呢，照料照料呗。都是啥了？没有啥味就酒了。哎呦我的妈，那就一口闷喽得了呗。完事了。哎呦我的妈！这回看当不当事儿吧。哎呀妈呀！哎，他有点病啊，不如让我有点病。这不缝上啊，不得耍圈了，缝上它。那还就那样，就立誓碗，哪是我惯的？拿他真没招啊！你们都比他大，别跟他一样的。好了。小六感冒了，吃不了这油腻东西，我给他煮点方便面。小六啊，开饭了！我给你整那酒煎的鸡蛋，吃了那咳嗽当没当点事儿啊？没有，哎呀妈，咳嗽呀，前胸后背都疼啊。这可咋整？这咳嗽咋就治不好的？谁知道了，不知道咋回事。
我给你煮那方便面，快吃吧，抻一会儿。好嘞。